ハレルヤ、ハレルヤ。사랑하는성도님들우리만민의새위인목사님과우리만민을통해크게더크게영광받으신아버지께감사와영광의박수를드립니다이런행복한마음을담아함께찬양하시면서지금감사예배를준비하시겠습니다사랑합니다만민의양되어사랑합니다함께갑시다새예루살렘까지두팔벌려맞아주시는아버지의친구도모두함께하길원해요더욱사랑합니다사랑합니다사랑합니다만민의양되어사랑합니다함께갑시다새예루살렘까지아버지를사랑하기에영혼들을소중히아끼며변화되길원해요더욱사랑하겠습니다가겠습니다가겠습니다사랑하는목사님그흠을잊지않고변화되겠습니다우리마음을드립니다감사를드립니다그사랑잊지않고변화되겠습니다가겠습니다가겠습니다사랑하는목사님그희생잊지않고변화되겠습니다아버지를사랑하기에목사님을소중히섬기며변화되길원해요더욱사랑하겠습니다가겠습니다가겠습니다사랑하는목사님그눈물잊지않고변화되겠습니다우리마음을드립니다감사를드립니다그사랑잊지않고변화되겠습니다가겠습니다가겠습니다사랑하는목사님그희생잊지않고변화되겠습니다아버지를사랑하기에목자님을소중히섬기며변화되길원해요더욱사우리목소리높여고백합니다함께갑시다새예루살렘까지우리모두는목자님의열매입니다아버지주님목사님을더욱사랑합니다변화된우리가마음껏찬양올려큰목소리로변화되었네변화되었네우린변화되었네우리모두는목사님의열매입니다아버지사랑권능으로우린변화되었네우리모두는목사님의열매우리모두는목사님의목자님의열우리모두는목자님의열매입니다목자님의열매입니다멈추지않는건강한데불같은성령역사로변함없이함께하신아버지께충만하게찬양드립니다성령의역사성령의열매
멈추지 않는 원능 성령의 열매 멈추지 않는 성령의 역사 성령의 열매 성령의 열매 멈추지 않는 원능 성령의 역사 성령의 열매 멈추지 않는 원능 아버지께서 베푸신 성령의 크신 권능으로 아버지께서 베푸신 멈추지 않는 성령의 권능 성령의 역사 성령의 열매 멈추지 않는 권능 성령의 역사 성령의 열매 멈추지 않는 성령의 역사 성령의 열매 성령의 열매 멈추지 않는 권능 성령의 역사 성령의 열매 멈추지 않는 아버지께서 베푸신 성령의 크신 권능으로 아버지께서 베푸신 멈추지 않는 성령의 권능 성령의 역사 성령의 열매 멈추지 않는 권능 성령의 역사 성령의 열매 멈추지 않는 성령의 역사 성령의 열매 성령의 열매 멈추지 않는 권능 성령의 역사 성령의 열매 멈추지 않는 성령의 크신 성령의 크신 역사 성령의 크신 열매 아버지 보좌 하신 따라 멈추지 않는 성령의 크신 역사 성령의 성령의 역사 성령의 열매 성령의 열매 멈추지 않는 권능 성령의 역사 성령의 열매 멈추지 않는 성령의 역사 성령의 열매 성령의 열매 멈추지 않는 권능 성령의 역사 성령의 열매 멈추지 않는 권능 멈추지 않는 권능 감사드려요 찬양을 올려드려요 감사드려요 우리의 마음을 다해 찬양을 올려드려요 성령의 역사 끝이 없는 없는 성령의 권능 끝이 없이 아버지 사랑으로 우리는 새롭게 되었네 하였으시 성령의 권능으로 우리는
아버지 감사드립니다. 아버지 감사드려요. 우리를 만드신 그분께 감사를 올려드려. 삼일째 하나님께 감사드려.
오늘 팀 감사 예배를 위해서 함께 기도하시겠습니다. 사랑의 아버지 하나님 감사를 드립니다. 하나님 없고 크신 놀라운 축복으로 이 시간 함께하여 주옵소서. 감사를 드리옵고 우리 주 예수 그리스도 이름으로 기도하옵나이다. 아멘. 오늘 팀 행사에는 今天就任活动，福音报纸，东亚日报，首尔通信，东方日报，基督报，都来访问，欢迎大家的访问。 为人牧师来进行说明，亲爱的李在洛牧师是本教会的为人牧师，是我们称他作为准牧师。为人牧师呢，是这个教会有所有的权利的牧师，李守正牧师今天就任为人牧师，可以称他为准牧师。 一起用默祷，现神万民中央教会李守贞牧师就任委任牧师的礼拜，允许我们的祝福，让我们能够有这样的委任牧师，将一切感谢与荣耀都归于父神。哈利路亚，求父神。 愿呐！一起用默祷献上万民教会委任牧师李守贞牧师的就任感恩礼拜。
我感谢那加给我力量的我们主耶稣基督，因为他以我有忠心派我服侍他。我知道怎样处卑贱，也知道怎样处丰富或饱足，或饥饿或有余或缺乏，随时存在，我都得了秘诀。有利弗人院长做代祷。进入神所应许的新地，心里做好准备，努力做工。效法约书亚向前进，我们所居的处所是主的怀抱。试探患难有来临，你不要灰心，抛弃心中的忧虑，尽力做工。我们效法约书亚，奋力向前进。我们今后的住处是恩主的怀抱。走在前的主耶稣，我们齐仰望，大家尽心尽全意尽力的做工。我们效法约书亚，奋力向前进。我们今后的住处是恩主的怀抱。务要努力的做工，做成主的工。须当刚强又壮胆，尽力的做工。我们效法约书亚，奋力向前进。我们今后的住处是恩主的怀抱。阿爸父神，感谢父神的恩典慈爱，为人牧师李收镇牧师就任感恩礼拜。让我们能够献上，感谢父神的恩典慈爱，将一切感谢荣耀都归于父神。感谢父，在万民的历史当中，父神保守，又父神又和我们同在。我们是罪人的时候，没有人认识神，我们的牧者也不认识神，但是让我们的牧者认识神，在这生命当中，让做的就做，让离弃的就离弃。所行所前进的，我们的牧者通过他见证生命的话语，有这么多的美好的灵魂们能够献上这就任礼拜，我们聚在了一起，让都能够成为得神悦纳的我们大家。这一切都不是由我们来做到的，都是父神的祝福。委任牧师李守镇牧师，求父神尽情的赐给他祝福，求父神敞开天门，求父神做工，在圣灵的做工当中，求父神尽情的来做工，通过牧者所讲解的是圣洁的话语，能够尽情的去传讲，通过神尽其事的做工。我们人类看到这世界，很多人都告白说，在到了末时要该怎么办呢？世上
没有办法去找到什么是真实的，到处都有战争、饥荒。但是我们通过圣洁的福音，我们听着这圣洁的福音，以前我们觉得非常的疲惫，我们很难。但是两个月之前，赐给我们感动，让我们能够更加向前的迈进，赐给我们这样的火热。感谢父神，我们会向前进。李守贞和李守贞转牧师，我们进入新路撒冷，让我们能够奋力地向新路撒冷迈进。在黑暗的世界当中，我们去渴望圣洁，去宣布圣洁的福音。通过李守贞牧师，他赐给我们的话语都能成为我们的生命能力，能够结出美好的果子，能够拯救全世界，成为这样圣洁的福音。求父神帮助李守贞牧师成为父神所愿的，这是父神所喜悦的圣洁的福音。父神差遣耶稣来到这个地上，因着耶稣的名，我们能够得救，向着天国而奔跑，这我都成就了，带上了父神，带上了荆棘冠冕，被钉在十字架上，为了人类背负了这一切。我饶恕人类，你们也要饶恕人。我们听到了生命的话语，我们要以直流带行，一同向着新路撒冷而奔跑。求父神帮助与我们围着牧师努力地向着新路撒冷而迈进。我们所在的地方都要发光，家庭成就福音化，我们所在的地方都能够拯救更多的灵魂。求父神帮助挪亚洪水的时候，让挪亚的家人八口人进入了方舟。德福神有我参天保护之圣灵来这一生这样的做工。我们就任的围着牧师能够圣灵通过圣灵的感动可以充满，通过牧师向着新路撒冷而奔跑，成为这样所有的万民的灵魂们。今天围着牧师献上祝贺礼拜，这所有的顺序都赐给更大的恩典。围着牧师祝贺礼拜做出准备的，还有前来祝贺的人员，还有付出辛苦的人员，赐给所有人祝福。从早到晚到现在这样来装饰，还有付出辛苦的人为赐给奖赏。献上特别献诗的人，求父神悦纳。礼拜结束之后，所有的顺序也求父神同在，也求父神尽情的赐给祝福，能够将荣耀归于父神。感谢父，在父神所赐的惊人的祝福当中，委任牧师李守贞牧师赐给无尽的祝福，所有的一切都在重新的开始，让我们都能够更加的胜利，能够成为征服迦南地的勇士，能够更加向前进，向前进。你的就任李守贞牧师，不仅是他，就是我们所有人能够向着新路撒冷而迈进，成为父神所悦纳的圣洁，在这末世能够拯救众多的灵魂。求父神帮助我们所有人，求父神与我们同在，在圣灵的充满，在这末世让我们都能够荣耀父神。很多的灵魂都渴慕新路撒冷，但是怎样才能够进入新路撒冷？那父神要允准这个祝福。可在祭坛，我们围着牧师那如火般的话语能够改变我们灵魂们，成就父神的旨意，能够将荣耀归于父神。今天也尽情地敞开天门赐给祝福，用火来做工。我们的灵魂们也要用火热的心，更火热的心和诚心，能够奔向我们的父神。
从礼拜到二部、三部所有的活动也求父神同在，还有主持礼拜的林学林牧师，还有所付出辛苦的所有的工人们也赐给祝福。今天是幸福的日子，我们非常的愉快，天气也这样的非常的好，又升起了彩虹，又赐祝贺了我们，祝贺就任。我们从此要聚在一起做礼拜，献上赞美，将荣耀归于父神。这圣洁的福音能够传向全世界，能够接触更多的灵魂。感谢父神恩典与爱，奉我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蒙恩典的经文是约书亚记一章七到九节话语，只要刚强大大壮胆，谨守遵行我仆人摩西所吩咐你的一切律法，不可偏离左右，使你无论往哪里去都可以顺利。这律法书不可离开你的口，总要昼夜思想，好使你谨守遵行这书上所写的一切话，如此你的道路就可以亨通，凡事顺利。我岂没有吩咐你吗？你当刚强壮胆，不要惧怕，也不要惊慌，因为你无论往哪里去，耶和华你的神必与你同在。阿们。有徐成元赞美宣教师的特别献诗。徐成元赞美宣教师是艺能委员会所属的独唱，还有赞美引导，还有白诗诗班的指挥。今天所献上的特别献诗是告由委任牧师的做工能够充满天上的荣耀，以这样的心献上赞美。主耶和华的灵临到我，这是主用油膏了我，向清心的人传美好的消息。主耶和华的灵临到我，这是主用油膏了我，向清心的人传美好的消息。差遣我医治那伤者，差遣我使瞎眼得以看见，差遣我使被困的得以释放，被俘的得自由。主的圣灵临到我，天上荣耀向我彰显。主的圣灵临到我，使天上荣耀彰显。
为任牧师的李守贞牧师的履历来介绍一下。1998年联合圣恩学院毕业之后，2005年接受了牧师按手，作为教会的赞美引导者，特别是林才禄牧师所举行的海外圣会，乌干达、肯尼亚、菲律宾、洪都拉斯、俄罗斯、美国、德国、刚果等等各地，开展了他要全能的赞美事工。他是救济委员长、男女宣教会总指导教师、男女地区长、组长、区域长、总指导教师，还有总管大教区长。从1994年所开始的事工，30年当中积累了很多的经验，还有以色列、肯尼亚、芬兰、乌克兰、俄罗斯、摩尔多瓦、洪都拉斯、秘鲁、日本等等，开展牧会者研讨会的引导了牧会者研讨会。在洪都拉斯得到了洪都拉斯总统的奖，所感谢他付出的辛苦和努力，还有极简电视，还有通过 NSI 电视在墨西哥、阿根廷、智利、哥伦比亚、秘鲁、哥斯达黎加、危地马拉、洪都拉斯、巴拿马、厄瓜多尔，还有各地多米尼亚共和国等等，全世界进行着广播宣教。现在是复兴宣教协会会长，还有神学博士、耶稣教联合圣学会副总会长、外面中央教会谭会长职务代行。今天是幸福的日子，充满感恩的日子。委任牧师的李守贞牧师以刚强壮胆为题来见证话语。牧师已经到台上来了，我们以哈利路亚来欢迎。那感谢大家。将一切感谢荣耀都归于引导万民走向新的跳跃，能够让我献上为人牧师就是礼拜的父神，这样保守我，然后能够来到这宝贵的位置。将一切感谢荣耀都归于父神。感谢用生命的话语，还有成为榜样的，让我能够走牧会的亲爱的我们的牧者，大家也非常想念他。我平常呢老是不想去想我的牧者，因为想他呢就会想要流泪，所以呢内心呢老是充满感恩和爱，还有尊敬。我相信我和大家都是这样的。我们的牧者是怎样开展事工的呢？我们圣徒是怎样来看他的？怎样成就了神的国呢？这样想，那么这个道路和答案呢，就能够看得清楚了。所以呢，他不是不在，只是说，他是带领我的老师，对我来说也是牧者。我们呢也带着我们的心，他在天国呢也在为我们加油。我们呢抱着感恩，带着感恩的心来问候大家。亲爱的牧者，感谢您，我们爱您。我想在这里的话，当然也要有母亲。牧者呢是我的所有的父亲啊，还有我的如同同工一样的院长。虽然说他没有走牧会的道路，但是作为外面祷告院的院长，传讲话语、医治病患，他非常的献身。
就像我们都知道的，成为我们祷告的榜样，作为万民祷告院院长，每天都是屈膝祷告，万民的事工和我们的牧者一起成就的我们的院长。我们的牧者不在了，我来担当这个使命。院长呢，比我更加的，我想呢，让不要比我还要沉重，不要说有觉得沉重，不要觉得沉重来担当这样的使命，因为父神会带领，院长也是一样，他非常的担心我，非常的用心，他只是交托于父神，凭着这样的信心了，在父神面前做祷告，非常的感谢院长。不只是说他是我们是我属肉的母亲，因为他是万民祷告院院长。感谢来到现场的所有的教职人员、长老和所有的工人们。因为大家有大家，所以外面的施工呢，能够尽情的去彰显。不是我们牧者也说，不是我自己来做到的。父神所期待的所有的事情，是与我与所有的工人们和大家一起去成就的。我站在这里，我才能够感觉到我们的牧者的话语是多么的真实，还有做主妇的话语，非常切实地感受到我们所有的教职人员、长老们和工人们，因为有你们，我才能够站在这里，能够大胆地、放胆地来做工。要不要讲我们男长老们，因为没有说我是女牧师，或者是说我的是我女儿的一辈，如果这样的话呢，我就不能够站在这里开展事工了。但是大家把我当作是神的使者，这样跟随我顺从，以后呢也要这样来做，所以我才呢没有担心和忧虑，也没有觉得难，能够站在这里。感谢所有的人。特别感谢呢，为了俄罗斯的总会长，他有埃及的这个宣教出差，有这样的一个计划。那我们有这样的活动，海外呢有很多的人呢想要来祝贺，但是我说呢，这次呢不要来。那求他们谅解，我们俄罗斯总会长让他来。那他在埃及的出差的路上，他当然是阿门来了，觉得非常的高兴。那缩短了出差的日程，那现在他在埃及出差，那和师母呢一起宣教，然后又马上来到了韩国，感谢他们。万民新的跳跃，还有我能够就任准牧师，为了祝贺来到这里的所有的人员还有媒体，也感谢你们。李在禄牧师的事工有很多的支持和信赖，准牧师呢先归了田家，我和所有的万民圣徒们会接续这事工，他们也非常的高兴，比如说一直还会支持你们，也会帮助你们，要这样来参加救人礼拜，感谢你们。没能够参加，没有来到这里的圣徒们，非常的抱歉。但是，通过极限电视同参礼拜的所有的人，带着抱歉的心，大家那种祝贺的心呢，也是会接受的。我们有万民新的条约，我们要成为这样幸福的、喜乐的所有礼拜和顺序。还有今天现场特别现实的徐成元赞美宣教师和舞蹈团，也感谢你们。
今天在这一深远的地方进行就是礼拜，也感谢提供场地的企业。我们圣徒们来到这里，也不能够招待你们吃饭，回去觉得很可惜。我们的院长呢，有明天主日呢，我会给大家来分发有好吃的。大家请接受这个心，以后呢顺序还有很多，要快点的来结束正道才可以。亲爱的各位圣徒们，对于逃离埃及走向流奶与蜜的迦南地的以色列百姓来说，没有摩西先知的话，那出埃及还有40年的旷野生活，他们也是没有办法来成就的。看到了大而惊人的全能，但是他们也是不顺从、不平、不满、埋怨神的神。神要舍弃他们，摩西呢将自己的生命为担保呢，去求他们能够得救。以这样的忠保，百姓们虽然又一次获得了机会，但是如果不符合自己的利益，回回都老是去抱怨摩西不顺从。但是摩西呢，摩西先知呢，没有说去厌烦讨厌这样的百姓，直到最后都是对他们负责，无论如何也要使他们改变。这样牺牲的爱带领百姓的摩西，结束旷野的熬炼之后，出埃及的第二代呢奋力进军，他们接近了祝福之地迦南。摩西先知呢上到了能够看到迦南地的山上，这个时候呢有神的话语，申命记34:4里面说，耶和华对他说，这就是我向亚伯拉罕、以撒、雅各起誓应许之地，说我必将这地赐给你的后裔。能够一眼看到迦南地的高山上，引导着这样的话语，现在我使你的眼睛看见了，你却不得过到那里去。从此要由约书亚和加勒为首的出埃及的第二代来征服迦南地了。那以色列百姓呢要怎样做呢？神不是忘了直到现在赐予摩西与百姓们的祝福的话语，而不去成就吗？不是的，而是立了摩西先知手下跟他所学所闻所学的这个约书亚代替摩西去成就到目前为止所赐的约言。那么摩西先知去了天国，留下的百姓，重要的是呢，在摩西的位置上来承担着所有事情的约书亚的内心又会是如何呢？也会有悲伤和惊慌的。但是我们看约书亚一章的时候呢，可以看到依靠神的约书亚和百姓们，他们成为了一体，向着蒙福之地迦南奋力的行进。那对我来说这个场面呢很不寻常。这个时候约书亚的内心和想法是怎样的呢？那去年2023年一年，我经常呢就会想，特别是万民去年的祷告题目呢，就是刚强壮胆。夫人所赐给的这个话语呢，是让我准备的一个时间。我收到了这样的主管，所以呢，约书亚的这种情况，约书亚的一章还有申命记最后一章呢，大家再看一下。这个时候约书亚的内心和百姓们的内心会是怎样呢？经常会想。那在本文有说刚强壮胆的话语呢出现了几次。约书亚和摩西先知呢，他站在这个约摩西先知的位置呢，是不是容易的事情？他会想，我能够做得好吗？我自己呢会想，他是不是这样想呢？我的心情呢就是这样的。作为职务代行担当使命被爵牧者的位置的责任非常重大，
所以从来没有想过我能够做到。我们牧者在的时候呢，那我担当，虽然说我担当了很重要的使命，但是有牧者带头，我也没有觉得我辛苦付出太累太难，只是顺从跟从就好。虽然说我有大的使命和责任，那之前刚才呢有赞美使命，我现在觉得很土气，但是呢是30年前、20年前，也是有可爱的地方。林美金牧师呢说，无论是那个时候和现在呢，没有什么两样，因为没有整形啊，我当然是还会那样。但是就觉得呢，时间流逝，这个双眼皮呢会更厚，父神赐给我了这样的恩典。那个场面是和我们的牧者去海外盛会，然后成就世界宣教，带领万民中央教会呢成为了很大的能力。那介绍我的时候呢，就要介绍这个赞美事工还有手帕聚会，这是在介绍我的一个履历了，这都是父神的恩典。现在站在这里呢来回顾的时候呢，是非常感谢的事情。在开展赞美事工的时候，也是从主仆还小的时候呢，也是献给了神。牧者呢也跟我说要走主仆道路，从学生时代开始呢就这样说，所以呢我没有说重新呢再去拥有自己的梦想。赞美事工呢，我从来我也没有想过去要开展赞美事工，我只是传道师。从小学时候开始，年初的时候呢就让写将来的希望做什么，那个时候呢我同样的写，就是以后想要做传道师。那过了传道师成为了牧师，现在呢是为了神的国和荣耀，成为了我们宝贵祭坛的委任牧师、准牧师。那我的梦想呢已经成就了，已经溢满的成就，非常的感谢。那我对于赞美宣教师我没有想过，但是呢按照这个时候，在1998-1999年教会熬炼时期开始了赞美事工，那引导一周两周，然后呢就到了10年左右。那时候呢我不是说唱歌唱得多好，引导得多好，那每周呢都觉得非常的吃力的去引导。那每周引导周五彻夜礼拜的第二部，觉得开始这个事工也是很难的，但是时间流逝之后呢渐渐的就得了能力。那去海外盛会的时候呢，他们也不认识我。那我再回顾呢时候呢，无论去哪个国家、哪个民族、哪一种语言，他们没有说没有敞开心门的，也非常的感谢，这是父神圣灵的做工。他们也不知道我是准牧师的女儿，我们的牧者呢也，他们对于牧者也不知道，只是从亚洲来的有全能的牧会者而已。但是呢，没有目睹他的全能。那在听到之前呢，我来先引导赞美，但是呢，每当引导赞美的时候呢，他们都能够敞开心门。那在回想这些的时候呢，真的是非常的感谢。那我在开展这样的事工的时候呢，虽然说觉得也有负担，但是呢，有牧者，我在前面呢引导，在几十万、几百万名前面来引导的时候，那我觉得我有后盾，有父神，有圣灵。那我的后面呢，有我们的牧者坐在那里，所以我没有什么可害怕的。我和大家都是一样，有我们的牧者，所以没有什么可怕的。这样的开展施工，那我们的牧者短暂时间不在我们身边，在开始带行的时候，那我们的牧者所走的这个窄路，还有要对我们圣徒们负责的这个担子，我觉得很沉重。我觉得这不是我该做的事情，我觉得我做这些事情太沉重了，好像我做不到。我们牧者不在的接近六年的时间呢，我的内心是这样的。那我们的父神呢保障我们的牧者的大而惊人的全能，是非常惊人的，是非常大。那领受这样的这个全能呢是非常难的，不是说白白得来的。我们圣徒们也是自己呢也会悔改，
不能够得到应允去找主仆人，或者是来到我面前想要接受祷告。我的牧者在的时候呢，就算是再大的问题，我们到牧者面前做祷告，接受祷告的话呢，就能够得到解决，有这样坚固的后盾。所以我们的牧者呢，说没有我，只有父神的荣耀和。那让我走这样的道路，对我来说呢，是觉得非常累、非常难的。更何况呢，要成就世界、拯救无数的灵魂，是需要很大的全能的。因为我知道这些，所以觉得非常的难。因为这条道路不是容易的道路，所以呢，我没有想过我也能够做到。还有呢，牧者所拥有的这个志向和梦想是有多大呢？所以成就是这样了不起的事情。我只想呢，跟从牧者身后就好，但是从来没有想过我要带头成就这些事情。圣殿迁移、教会财政，还有呢教会的运营，很多的事情，这些的责任也是很大的。圣徒们的疾病问题、物质问题、家庭问题，还有灵魂们大小问题，要心怀这些让他们得到解决而祷告的事情也有很多的。还有我们圣徒们的信心成长，新耶路撒冷，进入新耶路撒冷的天国盼望，要这样带领他们。那这个祭坛不是说得救就好了，我们的目标呢是新耶路撒冷，所以呢与世俗妥协是不可以的，犯至于死的罪也是不可以的。我们要向着圣洁而奔跑，那我们原本的这个恶要离弃。我们听约伯记讲解的时候，约伯呢被称为是义人，但是呢他也会发出恶来，让我们呢发现，那就是父神和我们圣灵。我们要发现恶，去离弃，才能够进入很美好的天国新耶路撒冷。那这样去带领，不是说教导就可以了。我也要遵照这个话语的完全成圣，要得到全能。那个时候才能有话语，才能有权柄。那这些事情呢，是非常大而很重要的。那我们牧者不在的时候呢，会感觉到更多。还有世上的误会、仇敌、魔鬼、撒旦的攻击，还有大小的问题和难处。因为有牧者，所以觉得能够去担当，爱圣徒们如同家人一样。所以呢，他觉得没有自己，只为了神的荣耀而生活。牧者的牺牲和献身也是非常明白的。所以我祷告，这是牧者走的道路。但是呢，没有说我做不到，我不做，这样没有做这样消极的祷告。但是呢，我就想呢，没有我们牧者这样的人。所以呢，求父神让我们的牧者回到我和圣徒们身边来。但是我们的父神让我走牧者的道路，牧者也是跟我说要代替我担当这些事情。你能够做到，然后说我在新耶路撒冷等待你，等你们，我都准备好了。然后他先行去了天国。从此呢，我面前就有了很大的责任。但是非常神奇的，直到现在，主牧师呢接近6年时间没有在我们身边。那2023年那个时候呢，就像我现在所说的，这种沉重太有负担了。我们牧者的位置我能够去承担担当这些事情吗？我太缺乏了，我太不足了，觉得太沉重了。但是2023年最后一天，准牧师归天家之后，那给予了我这没有想象过的这个使命。但是非常神奇的是，直到现在心里所想的这些困难和辛苦都消失了，赐予了我刚强壮胆的力量。亲爱的圣徒们，那都看到我一月二月一直在看到我，那我参加大以理祷告会大家都能够看到我，看我辛苦，看我苦恼，看我惧怕战惊吗？那我能够这样像演戏一样的站在台上笑吗？那如果那样的话呢，我是非常了不起的演员了，是不能够这样演出来的。那大家看到我的时候应该不是觉得很疲惫很累的感觉，没有忧伤，应该是看到了。
是对的。那一月、二月，这就是我的内心。父神是这样，牧者不在的这些，不在的话，这些大的事情呢，那我感觉到了是神赐给我和万民新的机会，并对我们有利。那么以前消极的想法呢，是消失的无影无踪。所以呢，在想到约书亚的时候呢，又想他要代替摩西先知的这个瞬间呢，他应该也是惊慌失措和堪忧。但是他父神赐给的约言，赐给他力量，他马上就会平安，充满新的力量。但是看圣经里面约书亚呢，他紧接着就像神赐给这个本文经文一样，然后他马上就到百姓们面前说，我们要兴起，我们要再去行进过约旦河，使耶利哥城倒塌，已成就了信心的行进。这样父神与我们同在，主管我们的想法和内心，那所有的辛苦忧虑都会消失，赐给我们能够做到的信心和盼望，能够结出丰盛的果子。亲爱的万民圣徒们，全世界万民圣徒们，从此我们也要像约书亚和出埃及的第二代以色列百姓一样，也要刚强壮胆，凭信心努力向前进。我们只依靠神，要完全成就父神向着祭坛的期待，成为这样的我和大家。亲爱的各位圣徒们，讲一下我就职我们教会委任牧师的决心和前进的方向。那为此，我们所有圣徒们呢，希望也能够来为我祷告。第一，约书亚一章七节，只要谨守遵行我仆人摩西所吩咐你的一切律法，不可偏离左右。八节，这律法书不可离开你的口，总要昼夜思想，要使你谨守遵行这书上所写一切的话。我按照这话语一样，也要竭尽全力去遵行真理，努力去传神的话语。牧者呢，只教导神的话语，要完全离弃罪恶，要效法神的形象，我也要努力的去顺从。深知罪是多么的可怕和肮脏，让人变得非常的丑陋羞耻。相反，善爱和真理呢，会得到神的爱，能够生活在神的保障当中的幸福的道路。如此，无论如何呢，也要生活在神的话语当中，要更加成圣，成为效法神的善和爱的仆人，要每天的这样做出努力。还有神的，在神的话语当中不添加人的想法和伦理属肉的教导，只传讲纯粹的真理和神的话语。这样的时候，神会喜乐，也能够看到保障的话语，就按照所祷告的内容得到应允。那我希望呢，我在教导着真理的时候，去传神的善和爱的时候，以神的喜悦的信心去带领的时候，希望我们圣徒们也能够同样去顺从。有时觉得神的善和爱与人的利益不相符，凭信心去行好像不符合，不合算，受损失一样。因为神的话语呢，让你打打你的右脸，连左脸也由他打。那仇人让你陪他走一里的时候呢，你就陪他走二里。那耶稣的话语想要去行，那在很难行的时候，我让大家去行的时候呢，可能眼前会觉得很难，但是呢，大家想想，我是让大家难过吗？说主任牧师让我太难太累了，教的这个话语太难了，会是这样说吗？有的时候会动用肉体的意念，觉得太难太累了，虽然说不符合眼前的利益。如果说我教导真理，
说明神的话语的话呢，相信大家呢会跟从顺从的。那这样的时候呢，我才不觉得辛苦。我相信大家因为这样才让我成为委任我为牧师，委任牧师。我是这样学牧者所教导的话语，也是这样教的主仆人们，而成为了榜样。我能够教导的是圣洁的福音，是圣经六十六卷的话语。我们要抓住这话语去祷告。我们圣徒们呢，要好好理解，去跟从。我只是正道的正道者，但是这话语不要觉得这是沉重的。不要跟我说讲的容易一些，符合现在的现实啊。现在的教会呢，教的也比较容易啊，不会这样来要求我吧？我们呢是走窄路的，我们会要进入走向主引导我们走的窄路。所以我们万民的圣徒们只顺从父神的话语，以神的中心去行，能够成就父神惊人的事工。信神就能够成就，没有想肉体现实去计算，这样的话呢是不能够得到神的帮助的。万民的事工呢，成就世界，成就民族福音化。在这罪恶的恶满盈的这个时代来传讲神的话语，如果神不帮助的话，我也没有办法站在这里，万民的事工也没有办法去成就。所以我们所有人呢，都要以神为中心，我们最是神所喜悦的旨意去行。虽然说我不会这样，如果说是我教导的违背了神的话语，那么就请大家来指责我，责备我。我会凭着喜乐和感恩的心来接受。我和家人呢说，不要老称赞我，要警戒我，我做错了事情呢要责备我，要成为这样的家人。我经常的嘱咐他们，拜托他们。人呢不要忘记初心，我呢也是为此呢做出努力，做祷告。我要只凭真理，我不是说我成就了什么，要追求父神的旨意去做祷告，做努力。也会这样去教导我们所有圣徒们的，也要一同要成就完全的圣洁，能够寻回神的形象，进入耶路撒冷。第二，我相信神所赐予牧者的蓝图，也是赐予我与万民的蓝图，并且去实现的。首先呢，是能够出现更多的进入耶路撒冷的圣徒们，还有圣洁的福音和神的全能拯救众多的灵魂，成就世界，宣教奋力的向前进。还有主来的时候，在美丽的圣殿去迎接主的大圣殿，以这样的盼望的不变的做祷告。天地万物的创造主是主人的我们的神，喜悦我们的话，有什么事情不能够成就的呢？所以我们要更加努力的对变化，成为灵与全灵之人，以信心和爱为了大圣殿来做祷告。然后现在在我面前的圣殿迁移也能够亨通的去成就。我们如果说成就美丽的圣殿，好的美好的圣殿，那远离的圣徒，离开的圣徒呢也能够回来，能够成为带领众多灵魂的教会。那我们基于我们牧者的无数拯救无数灵魂的神的使命也是能够成就的。那我和大家从现在开始以后要成就的那万民的果子，那就是我们牧者的果子。那不要说我们的牧者没有成就就去天国了，觉得太可惜。不是的，我们呢已经呢拿到了这个接力棒，所以呢我们要接续它走下去。让我们要做属灵的礼拜，还有动听的赞美，基督文化，神的全能能够大大彰显，要向全世界直播，这也是一个活跃的世界宣教。那在三部呢也有祝贺的演出。那我们在本堂做礼拜的这里呢，
虽然说窄一些，但是在艺能委员会呢，又准备了非常蒙恩典和感动的演出。我们创立还有各教会的大的活动是非常的蒙恩典的，我们艺能委员会和教会呢是要做准备。那我们成就新的圣，我们有新的圣殿之后呢，就会以更美的更好的这样的赞美演出呢，去将荣耀归于父神。那在世界所有的教会之上，怎样去服侍神，怎样在神面前做礼拜，怎样做信仰生活，让他们能够看到成为榜样的教会。那对于世界宣教呢，这个宝贵的圣洁的福音要向众多的教会和圣徒们去向外邦人去传讲，还有通过文书和广播宣教去成就，去唤醒牧会者们，要成为教会们，教会要成为神所愿的面貌，而努力做祷告，并且呢，我会带头去做。但这些事情不是我自己能够做到的，所以圣徒们要凭信心做祷告。重要的是，这圣洁的福音，还有世界宣教的本部呢，本部的本教会要复兴，所以我们所有的工人们要更加火热的尽忠。我们所有人呢，都要去成就我们牧者所祷告的，在成就的一些神果的事情。第三，我会承继牧者所成就而来的事工。最重要的是呢，神全能的做工会更大的彰显而祷告，并且去努力的。如果没有这样的全能，是不能够活跃进行福音传播的。那我们现在呢，在恩高聚会的时候呢，有很多世界的各处教会的圣徒们一起参加，得到圣灵充满，并且得医治的。但是呢，他们觉得非常的可惜，我们圣殿太小了。如果圣殿大的话，他们会来一年来一两次参加恩高聚会，那修炼会的时候也来一起来参加，一起得到医治，将荣耀归于神。我们海外圣徒们和教会们呢都在期待着，我们也要去成就。那我要在这里我们要得到更大的全能。我们神的全能是非常大而惊人的，牧会者呢是要让人看到这样大的全能的。神是伟大的，神是万物的主宰。耶稣让瞎眼的看见，耳聋的听见，瘸子能够行走。就算是通过圣经再去教导，如果说是没有这样全能的做工的话，说是相信神的人怎么能够拥有真正的信心。但是这个祭坛呢，不只是说用圣经来教导人，而是呢，这全能的做工能够让大家亲眼目睹。那牧者呢，过的就是得到这个全能的日子，牺牲献身的日子，和我们的父神同心这样的日子。所以呢，才能够让他得到使用。所以我们亲爱的圣徒们，我嘱咐大家要为我做祷告的时候呢，请求呢让我能够得到全能的施工，还有如火般圣灵的做工呢，每天都能够大大彰显。希望大家能够为我这样祷告。还有我呢，也希望我们圣徒们能够健康幸福，没有贫穷的圣徒，希望圣徒们都能够富有，这样去教导真理，做祷告，带领这个祭坛的。像本文经文里面所讲的，神讲约书亚说，遵守神的话语的话，约书亚第一章七节说，使你无论往哪里去都可以顺利，如此你的道路就可以亨通，凡事顺利。同样我们也能够得到这样的祝福的。我们在去往天国的旅程当中，要成为第一爱神，过正确的信仰生活，那么神就能够保守我们，保护我们灵肉间就能够得到溢满的祝福。我们圣徒们为了得到神这样的祝福，要努力做祷告，努力去教导成为这样的仆人。还有我们的牧者所做的，去服侍圣徒们，救济降卑我自己的内心，不骄傲，不自高自大，努力的为这些来做祷告的。骄傲是非常可怕的，身居低处的时候觉得很谦卑的人，但是呢，在地位变高的时候呢，马上就会变得骄傲。所以呢，我一向呢会警戒
骄傲、私心、贪心。哥林多前书九章二十七节说：“我是攻克己身，叫身服我，恐怕我传福音给别人，自己反被弃绝了。”我会记得这样的话语，绝对不成为神学讨厌的这个骄傲的人，一定会谦卑的。我们要互相服侍、互爱，成为父神所喜悦的、父神所爱的教会。奉主的名祝福大家。下面讲结论，亲爱的各位圣徒们，约书亚一章九节说：“我岂没有吩咐你们吗？你当刚强壮胆，不要惧怕，也不要惊慌，因为你无论往哪里去，耶和华你的神必与你同在。”就像任何时候都是这样的，万民所前进的道路之上有神同在，所以你会赐给惊人的全能应允和祝福的。为了得到神这样的爱，我们呢也要像约书亚所行的一样，是顺从神的话语，要成圣。还有呢，只依靠神，在迦南的战争史上使太阳和月亮停止，还有这样成就这样神奇的事情，传来捷报的约书亚和百姓们一样，我们呢要只仰望全能的神，在什么事情面前都不要惧怕。我们要仰望伟大的神，至高的全能神，成为这样的我和所有圣徒们，在我们见到主的那时候，要得到好，你这个又良善又忠心的仆人，得到这样的称赞，成为美丽的心腹，得到认可的万民，将一切感谢与荣耀都归于赐给我宝贵使命，赐给我能够做到的信心和能力的父神和主。通过万民将大荣耀归于父神，希望成为完全成就神所计划的末世的事情的我和大家。奉主的名祝愿大家，阿门。我来做祷告。慈爱的父神，建立在宝贵的牧者成就万民的日工，这生命的话语亲自带领，将一切感谢荣耀都归于父神。约书亚一章本文经文一样，我好像是能够与摩西一直在一起的这百姓们，他们二代出埃及的第二代向着迦南而前进，瞬间虽然说会有惊恐怕惊恐的时候，惊慌的时候，但是能够刚强壮胆，迦南的击败迦南族人，将进入了祝福之地迦南。我们也是像这样，要凭信心行进。父神是我们的父，我们是能够做到的，我们只仰望主，以这样的生命的话语唤醒全世界，将荣耀归于父神，成为这样的万民。求父神悦纳荣耀所计划的所有的事情，通过我和所有万民的工人和圣徒们来成就。通过话语，那我在行进的时候，还有我的目标和祷告题目，我们万民的圣徒们，还有全世界万民的主仆人们和工人们，我和他们来告白，这告白能够结出真实的果子，没有丝毫的改变。我们所有圣徒们和我一心成就父神所期待的事情，去顺从，成为一体，用爱尽情的去成就，和以前不同的事情来跳跃发展。求父神亲自带领，就像以前所经成就的事情一样，大权能来保障，以生命的话语和圣灵的能力同在，还有世界万民的执血列教会，还有所有的牧会者圣徒们，要成就一心，
我们呢幻想着我们父神赐给我们的梦想能够大大成就所有的事情，牧者的蓝图还有苏新华的所有的蓝图和计划，我们所有人都要纪念，能够大大的尽情的去成就，能够结出牧者丰盛的果子，成为这样的我和大家。感谢求父神悦纳荣耀，在余下的时间也能够在恩典和感动当中充满的度过。感谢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祷告，阿门。唱万民赞美220章的时候呢，献上献金。荣光闪耀，充满之地，荣美之地。我们心中结出累累爱国，使我得以更新变化，进入这荣耀美丽幸福之地。我真幸福，心喜乐。我真幸福，真喜乐。父神为我摆设的筵席，华美至极，荣耀的筵席。我们所结美果，深得父称许，普天庆幸福的筵席。荣耀闪，荣光闪耀，充满之地，荣美之地，我们心中结出累累爱国，使我得以更新变化，进入这荣耀美丽幸福之地。接下来有第二部，围着牧师就任仪式，接着代表李梅牧师和长老会长崔宗泰长老，请做好准备。教育者会长李美英、李美静牧师代表全教育者来启示。万民主教会是神所亲自建立的教会，就任委任牧师的李守正牧师，只为三位一体神生活在这里当中成为一体而前进，所以教育者要只以事宜和阿们来顺从的。万民的圣徒们，你就任于李守真牧师，是神所差遣的使者，会一心一意，会爱戴尊敬，以阿们和世三来顺从，一起去成就神的旨意的。主仆代表李美静牧师，圣徒代表长老会长崔宗泰长老。有黄金钥匙赠送仪式。就任的委任牧师，崔宗泰长老来赠予委任黄金钥匙。李守真牧师，我将这天国钥匙赐给你，在这地上是怎样，在天上也会怎样。马太福音16章29节话语：荣耀之城新耶路撒冷为止，
带领万民的所有圣徒们，并且委任你为主。2024年2月25号，要穿圣衣时间，出埃及记28章2到3节，最神圣的是荣耀的，是代表美丽的。再者，会长以美敬牧师和长老会长崔东泰长老来给他穿上圣衣。在最荣耀的神所喜悦的时间，委任牧师还有教育者会长李美英牧师、长老会长崔中泰长老有握手的时间，也所有事情都以赐予阿们来成就，以这样的心，李美英牧师还有崔中泰长老和他们握手。公布才启示的耶稣教联合圣洁会李守贞牧师从此成为万民中央教会的委任牧师。接下来有授予就任牌，由李藏浩元老长老来颁发。委任牧师就任牌，万民中央教会委任牧师李守贞，向着本教会的神的旨意去成就就任，祝贺你就任委任牧师。2024年2月25号，耶稣教联合圣洁会万民中央教会圣徒们一同。亲爱的委任牧师向圣徒们敬礼。亲爱的圣徒们，也说亲爱的主要牧师，祝贺你。下面有赠与花环还有果篮的时间，在新的跳跃期待着万民的施工，那祝贺就任委任牧师。亲爱的院长，为了委任牧师做祷告，也感谢的心献上花素和果篮。向委任牧师和院长献上花束。我们男女宣教会献上了果篮。还有儿童男女宣教会代表立正敬礼。我们委任牧师和院长回到座位上，下面呢有三部祝贺和感谢的时间，是非常激动澎湃的日子。首先我们祈收，我们打开三部祝贺之门。
기선한 입장으로 표현하였습니다. 먼저 십자가, 십자가, 대성전, 신 예루살렘, 교육자회, 장로회, 教育者会、长老会、南宣教会、女宣教会总联合会、南地组区联合会、女地组区联合会、迦南宣教会联合会、青年宣教会联合会、最后是教会、教会的旗帜。以色列百姓顺从约书亚渡过了约旦河，使约旦河耶利哥城坍塌，要胆大的引领万民，要努力的向前进，成为这样的万民。期待新的跳跃，将荣耀归于父神。长老会长接过教会旗帜，全体敬礼，万民。真是非常幸福、高兴的日子。当然高兴的日子，全世界各处有这个祝贺的影像。首先是以色列水晶论坛丹尼尔·伦森牧师，下面是安德烈牧师，还有西班牙恩纳谢哥伦比亚台长。有影像的祝词。平安，在耶路撒冷问候外面的圣徒们，这是非常美好的日子。献上我们的祝贺、祝福和鼓励。我爱李守哲牧师，我们非常的幸福。我们会支持牧师，一直在做着祷告，在这喜乐的瞬间祝福牧师，还有希望你能够充满幸福和爱。我们呢，在几年很多年的和万民同在，也是肩并肩支持着万民，祝贺你，再祝福你，李守哲牧师，祝贺你成为万民中央教会委任牧师的就任。在以色列也希望能够充满神的祝福，你接受我的爱。我丹尼尔·罗森牧师向你献上祝福的信息。亲爱的李守哲牧师，首先祝贺你就任为万民中央教会委任牧师。牧师的信实还有热情的事工，所以才有现在的时间得到这样的使命，对我来说是非常大的喜乐和感动。我会呢，在牧师的领导下，我相信呢，万民会有更大的发展，在这领导的旅程当中同在，要更加的坚固。牧师所行的所有的事情呢，相信主会亲自引导的。牧师的事工为了成就神的国，会是坚强的道具，改变灵魂，将荣耀归于父神的李守哲牧师，再次祝贺你。以后我会期待万民的事工，希望在牧师的带领之下成就很多的事情。祝贺你，原来叫哥伦比亚。祝贺李守哲牧师成为万民中央教会委任牧师，世界宣教这大的使命，以父神的智慧成功性的成就。李守哲牧师担当的所有使命呢，是非常大的使命。教会圣徒们不仅是说要对他们负责，要成就主的使命。每瞬间，父神都会引导李守哲牧师的。将近15年，能够放映万民的正道，
以后呢也会一同的去开展广播施工，祝贺你们。感谢万民的广播施工，要更加前进去唤醒列邦，神的祝福会和你同在。下面时间在宣教士工之地呢，就是我们要请来到这地的亲爱的为了祝贺为人牧师，从很远地方俄罗斯而来的耶稣教联合圣洁会俄罗斯总会长维拉基米尔·沃西波夫牧师献上祝词。在这宝贵和荣耀之日，让我能够来到这里，也能够一起祝贺他来到这里，将一些感谢荣耀都归父神。俄罗斯万民教团还有其他两位总会长，还有很多的牧会者和圣徒们，我代表他们来参加李守正牧师的就任，祝贺您。我100%的相信万民以后呢会更加前进父神，会有更大的神功，会成就更大的复兴的。我生活的俄罗斯圣彼得堡不会有很多的太阳，一直都是有这云，很冷，非常的阴冷。那时候有的时候偶尔在升起太阳的时候，人们会非常的幸福，会微笑，会在其中找到一些幸福。看万民的事工，看万民的事工，万民的历史有这样试炼和熬炼的时期，但是呢，在其中我们常常都是有阳光有太阳，那我们看到这些，那现在黑暗已经过去了，那现在呢有这太阳重新升起的时期了。耶稣基督就是我们的太阳，耶稣基督在任何时候都和万民同在，现在也和万民同在。我与李在路转牧师和李守正牧师一起度过在俄罗斯呢开展施工已经17年了。作为万民的一家人，17年当中呢，一起呢开展施工。虽然说主任牧师呢先去了天家，但是呢，他所留下来的伟大的遗产，还有他所留下来的祷告，他留给我们的有很多的属灵的方面，所以我们能够一同前进的。还有特别的主任牧师留给我们的
宝贵的李守哲牧师成为我们的新任的主任牧师。他在来俄罗斯的时候呢，也彰显了很多的神迹奇事和生命的话语，又唤醒了我们很多的俄罗斯灵魂们。圣洁的福音里面呢，有伟大的力量。其中，在李守哲牧师来见证话语的时候呢，很多灵魂得以变化。他接受他的祷告之后呢，有很多人得到医治，将荣耀归于父神。万民中央教会是神所赐给的宝贵的使命，世界宣教。我们会与万民一同，包括俄罗斯和全世界呢，都会与万民一起去开展这些事工的。我们这样爱父神的变化，成就世界宣教，以圣洁的福音成就的时候，我们主牧师这样教训的，让我们很多灵魂进入新耶路撒冷，这也是我们以后将要做的。直到主来的那天为止，我们要这样努力奔跑的时候呢，我们里面会有祝福和胜利。阿门。感谢大家。下面的影像祝词是联合圣洁会耶稣教联合圣洁非洲总会长文清炫牧师的祝词，还有耶稣教联合圣洁会张成言牧师，还有英国伦敦真翁波罗华哥，他是乌干达王国的公主，他也在从前万民的施工。哈利路亚，将一切荣耀都归父神。这次李守哲牧师就任为人牧师，真心的祝贺你。传道书三章一节里面的话也说，万事都有定期，天下万物都有定时。还有罗马书八章里面呢，你看的神是预知一定的神，所有的事情呢他都提前是知道的。我们呢要大往大里去看，宽和长远去看，不是说从人而来的，而是从神而来的。在就任牧师，这是新的时代来了，要和亲爱的伟人牧师，我们全世界的万民羊群都要成为一体，在外面在这地上存在目的，成就这些事情的世上，我们要努力的向前进。感谢祝贺就任委任牧师，哈利路亚。在这样幸福喜乐的就任礼拜，西班牙圈还有中南美的外面所有家人，以大而惊人的成就人类工作的三位一体神，将一切感谢荣耀都归于父神。在接受着重大使命的李守哲牧师，感谢您就任为人牧师，要尽心向您表示祝贺。在父神的旨意当中，亲爱的牧者，你的信心和爱和献身所成就的所有的施工之上，有更加昌大的成就世界宣教，拯救众多灵魂的做工，还有主再来的日子。那在与预备这一切的李守哲牧师，中南美和西班牙圈呢都会同参，并且努力向前进的。亲爱的伟人牧师，真心的祝贺您的就任。在伦敦万民教会传达我的问候，李守哲牧师是这样大的施工的主力，就任委任牧师的消息呢，我听到之后非常的高兴。
神人黎在禄牧师直接去训练的指导者带领我们，对我们来说是非常大的祝福。据牧师的这使命的使命是非常大和非常重要的，非常切实的感受到了这些。李守正牧师，我向您表示传达我的这种内心。牧师是征服者，那之上的勇猛，有在爱我们的父神的爱当中能够眷顾的做祷告潜能的父神，以传达基督全讲事工的证人李守正牧拣选了李守正牧师。神的羊群能够交托给你，能够智慧的去带领。作为委任牧师开始外面的事工，这一天那真心的向您表示祝贺。每一瞬间神都会智慧的来祝福牧师，在幸福和喜乐，只充满幸福喜乐。最后献上祝福的话语，耶利米书一章五节话语，我未将你造在腹中，我已晓得你，你未出胎，我已分别你为圣，我已派你做到列国的先知。再次向你表示祝贺。谭会长李守正牧师，李任牧师李守正牧师，真心的祝贺您。李守正总会长牧师，祝贺您一起成就世界宣教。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将一切感谢荣耀都归于父神主和圣灵。幸福的瞬间又有演出，首先呢是小提琴演奏，金宝石弟兄在就任于万民的就任为人牧师，两国得胜的内容，那先小提琴协奏曲。
这边是韩国舞蹈，下次正演迎来万民的新的时期，通过伟人牧师和万民大大将荣耀归于父神，用主舞蹈将荣耀归于父神。第三是联合赞美团，献上祝贺歌曲。徐昌元赞美宣教师之外，还有七名，所有万民的圣徒们都与为人牧师成为一体，直到出来那一天为止，努力的向前迈进。这样的心献上赞美。
영광을 보내 찬송 가운데 서신 주님 就任的委任牧师有王厚慈，之前呢在正道当中呢讲了我的决心还有以后的前进方向，那在短时间要这样呢准备活动，还有在我们外面来做礼拜，提供场所还有舞台音响，所有准备的所付出辛苦的所有的工人们成就一心，这样
来运转，事情呢就很快能成就了。以后呢，我们都要一心来成就父神的旨意。还有呢，现场住持的所有的牧师，还有所有圣徒们，虽然说在没有来到此地，还有一起做礼拜，还有一起来祝贺的所有的人员，也向你们表示感谢，感谢所有付出的人员，还有感谢蒙恩典的演出，将一切感谢荣耀都归于父神。为了牧师为现今来做祷告。阿爸父神，向你献上十分之一现金，感谢现金，生日感谢现金，各种现金，救济赞助，圣殿建筑现金，及先定式现金，宣教现金，还有锁定的现金。此刻求父神亲自按手赐下连腰带上上尖下流的祝福，成就他们的心愿，垂听他们的祷告，应允他们的祈求，保守并祝福他们的家庭事业和工作，使他们十分之一奉献不断增加，感恩事项不断增添，按照所行所种赐下三十倍、六十倍、一百倍以上的祝福。感谢主，奉我主耶稣基督的圣名祈求，阿门。要通知，今天万民中央教会李守贞牧师委任牧师的就任礼拜，将一切感谢荣耀都归于父神。在神的典当中，也准备了非常优秀的委任牧师。感谢我们的牧者，还有呢，通过祷告成为我们委任牧师很大的力量的院长，感谢您。传讲生命的话语，成为万民的委任牧师，今天就任的圣牧师，真心的向您表示祝贺，感谢您。还有这所有顺序的人员，还有为了祝贺而来的所有的人员，还有全国的人员、长老们、圣徒们、牧人们，向你们表示感谢。还因为爱教会给予支持，还有呢，为了祝贺取材，所有这些的媒体人员，就这礼拜之后有纪念拍照的时间。就任的我们委任牧师有给了我们准备了礼物，在教区和宣教会呢会给大家发放。还有重要的停车道通知，请大家确认自己的停车时间，有六小时免费停车。请从座位上站起来之后的副总会长、本教会主任牧师以祝祷来结束万民中央教会委任牧师就任感恩礼拜。我的父神，到现在为止引导万民中央教会在这新的时代、新的跳跃时期，最后为就任礼拜赐给我们祝福，也感谢父神，将感谢荣耀归父神，向着我与万民的所有的期待和旨意能够完全的进行的成就，赐给能力，赐给新的力量，通过万民求父神得荣耀。愿我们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和始终与我们同在的父神无微不至的慈爱，以及使我们认识耶稣基督将我们引入公义中的圣灵的感动、感化、交通和充满，领导此时聚在这里所有就任礼拜的全国全世界的神的儿女们身上。阿们。阿们。